师妹当着我面自爆了，临死前手里攥着一条恶心丑陋的黑蛇，说着我不服，这一切都是因为我在秘境中拼死带回2只灵兽。师妹果断抢走了其中的漂亮白狐，给我留了一条丑陋黑蛇。怎料黑蛇竟是下界历劫的龙族太子。等他恢复了太子尊位后，第一件事就是迎娶我做了太子妃。但师妹的白狐却极其高冷，始终不愿意多看他一眼。他嫉妒之下竟自爆金丹，与我同归于尽。再次睁眼，我与师妹重新回到契约灵兽这天。这一次，师妹赵明威果断选择了丑陋黑蛇，而留给我高冷白狐。他不屑地看了我一眼，师姐，这次当上龙族太子妃的人将会是我，到时候你只能被我踩在脚下。我心里暗想，知道他也重生了。他只知上辈子我的风光无限，却不知那是我丢了半条命才换来的。龙族太子苍渊性情极为暴戾，而且还早已有了心上人。上辈子我虽然契约了他，但他对我却没有丝毫尊敬，甚至还对我充满厌恶，以至于后来他的心上人受伤之际，直接就让我剜心头血去救治。直到苍渊将我折腾得奄奄一息，历劫成为9重天太子时，才幡然醒悟，意识到我才是他的真爱。从来也是，我巴不得离苍渊远远的。既然赵明威上赶着抢他，那就让他去和苍渊虐恋情深去吧。我只想努力修炼，让自己在这个弱肉强食的世界中有一丝立足之地。我抱着白狐回了洞府，他懒洋洋地看了我一眼，然后又用毛茸茸的尾巴对着我，明显一副不欲多言的样子。我心里感叹，还真是和上辈子一个德行。上辈子我就听说，这白狐虽然血脉纯净，但却十分不喜欢与人亲近。赵明威与他结契许久，却硬是连他化形后的样子都没看过。我客气又疏离地说道：“你不用这般提防我，既然你不愿，我便不会强行同你结契。”白狐怔了怔，突然扭过头看着我，他终于肯开口对我说话了：“你为什么带走我，却不和我结契？凡事向来讲究一个你情我愿，我的契约灵兽将会是我的一生伴侣，我又何必找一个同自己貌合神离的伴侣？我不需要自己的灵兽多么强大，我只求他能真心待我便够了。”白狐惊奇地打量着我，片刻后有些扭捏地说道：“与你结契倒也不是不行，只是我们狐族向来专情，若是选择了你，那就算是上穷碧落下黄泉，我也不会背弃你。只不过我需要一些时日来确定你所言的真假。”话落，我的眼前突然闪过一阵白光，紧接着那个雪白的狐狸竟是变成了一个美少年。我的脸猛地爆红，呆愣在原地。想不到这狐狸化形后竟然这般好看，便是10个苍渊加在一起都比不过他一根头发丝。你怎么不看我？白狐变成人形后，声线仿佛都多了一丝勾人夺魄，真不愧是狐狸精。我慌张之下直接褪去了自己的外衫，盖在他的身上。我只看了他一眼，便又觉得心神激荡起来。这半遮不遮的样子，看着好像更诱人了。对了，还没告诉你我的名字，我叫墨尘。就这样，墨尘暂时同我住在了一起。我迫切的想要提升修为，每日天不亮就起床练剑。墨尘便在一旁看着我：“你方才收剑慢了，太偏又太轻，杀伤力不够。这招倒是好些，但还是差了点意思。”墨尘慵懒的躺在藤椅上，我一边练剑，一边又忍不住偷瞄他。他生生给我惹出了3分火气。这男狐狸做出这副样子，不是存心影响我吗？那你说这样不行，那样也不行，怎么做才行？我严重怀疑墨尘是故意的。然而下一秒，银发少年突然向我走来，从身后拦住了我。他温热的呼吸顿时打在我的脸上，我身体一僵。接着，墨尘握住我的手腕，带着我使出了方才一直用不好的招式，凝神将灵力传输到剑尖。墨尘的声音传来，我连忙回过神，跟着他的动作舞出了一整套剑法。真的不一样，有了墨尘的提点，我这一招的威力比方才提升了数倍不止。我不由得狐疑的打量他，这狐狸到底是什么来头？明明身上的灵力这么低，一副脆弱不堪的样子，眼力却高得可怕，一眼就能看出问题所在。他就像个谜一样，无论是上辈子还是这辈子，我都不曾真正了解过他。我正欲说什么，下一秒却突然感受到一股强大的能量波动，是赵明威洞府的方向。我带着墨尘去看赵明威的热闹，只见赵明威狼狈地跌坐在地上，楚楚可怜地看着身前那名黑衣男子。这男子长相阴悚凶狠，而那正是苍渊。该死的女人，我都说了不愿与你结契，你到底什么时候才肯和我解除契约？苍渊掐着赵明威的脖子怒吼道。赵明威几乎无法呼吸，却仍然用那种脆弱又深情的眼神看着苍渊。阿渊，我是真心实意的喜欢你。苍渊脸色一黑，不耐烦地将他甩了出去，正好落在我的脚下。师妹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怎么还和自己的契约灵兽打起来了？赵明威刚想说什么，却在看到墨尘之后猛地怔住了，一双眼睛中满是惊艳，随后便又浮现出深深的嫉妒。你就是那只白狐，为什么这一世你这么早就化形了？为什么上一世无论我怎么做，你都不肯化形？赵明威的表情被妒火灼烧的扭曲了，他上前一步就想握住墨尘的衣袖，却被我给挡住了。师妹，你在说什么呀？墨尘是我的契约灵兽，你的黑蛇在那边呢。我指着苍渊。赵明威回过神来，连忙不敢再看墨尘，再次一门心思
扑在了苍渊身上。他二人拉拉扯扯的，一会儿的功夫便又引来了不少弟子。什么情况？小师妹为什么对他的契约灵兽这么卑微？就是啊，这黑蛇也太桀骜不驯了，都已经结气，却还想伤害自己的主人。你们快看师姐的灵兽！天哪，这也太好看了吧！白狐这么好看，就算实力低微也值了呀！听到有人在赞扬自己的美貌，墨尘偷偷翘起了嘴角，怕我看到，还转了个身背对着我。殊不知，我早就将他的举动收入眼中。我知道这狐狸向来自负。就在这时，师尊匆匆赶到，他见到自己的宝贝徒弟竟然卑微的讨好着一条小黑蛇，脸色顿时阴沉了下去。捏出法诀，师尊向苍渊挥出一击，师妹吓得尖叫一声，挡在了苍渊身前。师尊，您别伤他。然后他就哇的一口吐出血来。师尊心疼极了，明威，你竟然还护着这孽畜。苍渊是我的契约灵兽，他无论做什么事，我都是要站在他这边的。师妹还在大声宣扬着他对苍渊的爱，却没看到师尊眼神中越来越深的失望。这时，苍渊突然冷哼一声：“谁有你护着了？”话音刚落，就向师尊发起了攻击。师尊一个不察，真的被苍渊给击中，顿时便感觉喉咙一甜，差点吐出血来。我极有眼色的上前扶住师尊，怒斥道：“大胆孽畜，竟然出手伤害流云宗掌门！”赵明威脸色都要吓白了，但还是挡在苍渊身前。师尊，求您宽恕苍渊吧，他本性不坏的，是我强求着与他结契，这才惹恼了他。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您要罚便罚我吧。赵明威坚信，凭着师尊对他的宠爱，定然会从轻发落，这件事不会真的惩罚他。师尊却冷冷说道：“你既然诚心为这孽畜求情，便去戒律堂自领十鞭。还有3年后的门派大比，你必须参加，胜者方可为我流云宗的下一任掌门人。”师妹瞬间不可置信的瞪大眼睛，若只是领鞭子倒还好说，不过是疼一阵子的事，但师尊后面那句话却是让师妹彻底提心吊胆了起来。因为师尊曾经早早便给她透露过，他就是内定的下一任掌门，只要修为上来，一切都是水到渠成，因此他向来没什么紧迫感。可如今师尊却明着说，只有在门派大比中获胜，才能继承流云宗，这可如何是好？我在一众流云宗弟子中，向来是修为最高的那个，对上我，他毫无胜算。赵明威慌张的想要上前同师尊求情，师尊却头也不回的离开了。剩下的弟子们见没有热闹可看，也匆匆离开，还不忘顺便挖苦赵明威几句。这下可好，要和全宗上下最能打的大师姐正面交锋。小师妹，你自求多福吧。赵明威黑着脸，怒气冲冲的看着我。师妹，这是怎么了？突然生这么大气，难道是知道自己不是我的对手，便害怕了？赵明威一噎，突然想到什么，你别得意，3年后我一定会击败你，我说了会将你狠狠踩在脚下。说完，他又满脸爱慕的奔向苍渊，柔声问道：“苍渊，有没有哪里受伤？”墨尘将下巴抵在我的肩膀上，说道：“你师妹真的不是灵兽吗？怎么比狗还会摇尾巴？”我扑哧一声笑了出来，这狐狸嘴巴倒是够损的。我知道赵明威在想什么，他无非是想继续攻略苍渊。他堂堂9重天太子，若是愿意帮他拿下一个门派大比的魁首，又有何难？我摇了摇头，事情可没有你想象的这么简单呀，我的傻师妹。我继续拉着墨尘，开启了没日没夜的修炼，因为我迫切的想要变强。上辈子任人鱼肉的滋味还历历在目，我深知只有拳头硬才有说话的底气。如果上辈子我有着与9重天抗衡的实力，我早就一剑将苍渊斩了，何至于沦落到那般境地？接下来的日子，我惊奇的发现，无论自己进步得多快，墨尘都能跟上我的节奏。他虽然灵力不见增长，但却总能一针见血的指出问题所在，这眼力恐怕就连师尊都比不过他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赵明威那边时不时就会传来他和苍渊的消息。现在全宗上下无人不知，小师妹成了那黑蛇的舔狗，用尽心思只为讨他一笑。他整日忙着讨好苍渊，训练场也许久不来了，看起来是想将捷径走到底。不过他却是难以如愿了，因为这天陆云长终于来了。身为蓬莱州的小公主，陆云长身份尊贵，直接就拜入了师尊门下。她成了新的小师妹，再加上她的容貌娇美，性情又温和，很快便收获了极好的人缘。最让赵明威无法接受的是，苍渊竟突然发了狠的要与他解气。这日，我正和墨尘从训练场归来，却突然听到赵明威刺耳的叫声：“阿渊，我为你付出了这么多，你如今就要为了这个女人和我解气？我早就说了，厌恶你是你强行留下的我的心里只有云长，你别白费力气了。”苍渊厌恶的神色深深刺痛了赵明威的神经，使他落下大颗大颗的泪珠。陆云长娇笑一声：“师姐，强扭的瓜不甜。阿渊心中既然没有你，你又何必强求呢？”赵明威怨毒的瞪着他。我知道以赵明威的嫉妒心走上歧路是最正常不过的事，他也只差一把火。果然没过多久，我就听说了，苍渊将赵明威的灵根给生生挖了
挖了出来。陆云长多年前曾修炼受阻，导致他灵根有损，如今拜入流云宗门下，也有着修复灵根的目的。苍渊不知是从哪里听说了这件事，竟然对赵明威说：“你既然这般爱我，就将你的灵根贡献出来，送给云长吧，也算是了了我的一桩心事。”这一切在我看来是那么的熟悉。师尊听说了这事后，勃然大怒。赵明威毕竟是他宠着长大的小徒弟，到底还是有着几分情谊在的。他不好轻易处置背景强大的陆云长，便想着出手教训苍渊，结果赵明威竟然还站出来护着苍渊。师尊莫要伤他，一切都是弟子自愿的。最终，师尊的脸色由白转青，对赵明威算是彻底失望了，只留下一句：“既然如此，你莫要后悔。”至此，全宗上下都说赵明威这是被下了蛊，竟会对一只灵兽这般付出。当我再见到赵明威时，他正痛苦地蜷缩在地上，脸色苍白，冷汗不断冒出。见到我的样子，你很得意吧？你根本不懂阿渊，他只是还没有意识到他爱的是我。我叹了口气，其实实在不理解赵明威这样做有什么意义呢？费尽心机将自己弄得遍体鳞伤，只为了讨男人的欢心。就算他真的如愿以偿成了太子妃，又能怎样呢？到头来也不过是需要依附男人的窥丝花，在男人面前永远没有话语权。上辈子被挖灵根后的我，心中只有一个念头，那就是有朝一日能亲手报仇雪恨。而赵明威却只觉得自己离攻略苍渊更近了一步。师妹，你如今没了灵根，有没有想过3年后的门派大比该怎么办？此话一出，赵明威的脸色瞬间变了。他这段时日来忙着讨好苍渊，早就将门派大比忘在了脑后。师姐，你帮帮我呀！我们毕竟是从小一起长大的同门，求你帮我杀了陆云长。只要没了陆云长，阿云就一定会看到我的。赵明威拉着我的衣袖，状若疯魔的道。我轻轻扶开他，你清醒一点吧。就算没有陆云长，苍渊也绝非良配。现在远离他还来得及。赵明威红着眼睛，你不肯帮我便算了，用不着你来看我的笑话。我摇了摇头，转身离开。好言难劝该死的鬼，赵明威就算是到了黄河也不会死心。门派大比在即，我每日都不肯松懈，拼命的修炼着。在墨尘的指点下，我进步飞速，训练场上几乎无人是我的对手，除了陆云长。自从他的灵根被修复好后，修为也开始一日千里。众人都说陆云长乃是不世出的天才，只有我知道，那是因为苍渊在不断的向他输送灵力，想助他在门派大比上一举夺魁。苍渊此人真是爱恨都很极端，爱一个人的时候，恨不得将最好的都送给他，恨一个人的时候，则巴不得他立刻消失。为了帮助陆云长快速提升修为，他甚至动用了本源之力，导致他的脸色都越发苍白了。他身为赵明威的灵兽，却这样帮着陆云长，惹来了无数弟子的闲话。师姐，您真厉害，不过下次我会更进步的。陆云长收起手中的长剑，仍旧笑嘻嘻地说道，语态温柔。我当然知道他不简单，陆云长的手段要比赵明威高级得多，几句话就能使局势处于对他有利的局面。上辈子他轻而易举的就让苍渊将我折腾到半死不活，那就期待3年后和师妹的比试了。我不欲多言，转身准备离去。陆云长却突然道，师姐的灵兽生得真好看，与师姐站在一起，像是2个世界的人呢。他目光柔情地看着墨尘，眼中是毫不掩饰的惊艳与渴望。我脸色一黑，这阴阳怪气的话，当谁听不出来吗？而且他竟然打上了墨尘的主意。我正想说什么，墨尘却一把将我揽住，用下巴抵在我的肩头，说道，多谢你的赞美，我们狐族比较注重容貌，选的主人也必须是美人呢，所以你还是别打我的主意了。此话一出，陆云长当即变了脸色。墨尘这是在明晃晃地嘲讽他丑，他身为蓬莱小公主，什么时候有人敢这样挖苦他？如今他丢了脸面，整个人都不自在起来了。师姐的灵兽还真是牙尖嘴利，我就先不奉陪了。本以为这只是个小插曲，没想到竟然还有后续。这日我回到洞府，却怎么也找不到墨尘，正要出去寻他，却见一个弟子匆匆忙忙地向我跑来。师姐，出事了，你的灵兽凶性大发，竟然要玷污陆云长师妹的清白，你快去看看吧。我的脑子嗡的一声炸开，确定没说反吗？以墨尘的姿色，真的不是陆云长想玷污墨尘吗？我心里是1万个不信，却还是匆匆赶到了陆云长的洞府。只见他哭得梨花带雨，正倚靠在苍渊怀里，苍渊则心疼无比地抱着陆云长，然后又愤怒地瞪着墨尘。至于墨尘，则一脸生无可恋，白眼都要翻到天上去了。我一见他这副模样，悬着的心就稍微放了下来，只要他没事就好。怎么回事？我不动声色地将墨尘护到身后。陆云长见我来了，顿时泪如雨下，像受了天大的委屈。师姐，你要为我做主啊！方才墨尘竟然想要非礼我，我实力不济，差点就要被他得逞。苍渊心疼极了，
满脸怒意朝我吼道：“你快将那狐狸交出来，不然别怪我不客气！”我简直要气笑了。莫尘显然比我更生气，非礼你，我跟你之间就算有点什么，貌似也是你占了便宜吧？我是有多想不开才会去非礼你？分明是你引我前来，然后勾引我不成，又朝我身上泼脏水。莫尘说完，我也算是明白了事情经过。我早就知道陆云长似乎对莫尘有想法，但没想到他竟然这么直接，不顾一丝颜面的蓄意勾引。亏他还是名门望族出身的天之娇女，真是脸都不要了。你说是莫尘非礼的你有证据吗？他出现在我的洞府，这难道还不能证明吗？不然好端端的他来我这做什么？莫尘满脸涨红，那分明是因为莫尘半天也没说出个所以然来。我狐疑的看着他，难不成他还有什么把柄在陆云长手里？休要狡辩了，你这该死的狐狸，我今天便将你就地诛杀！苍渊怒吼一声，便攻向莫尘。我目光一凝，迅速出剑挡住他的攻击。事情的真相还未曾查明，我当然要护着我的伙伴。莫尘在一旁怔怔的看着我，还从未有人这样护着他，而且还称自己是伙伴而非灵兽。我和苍渊打斗了起来，他的修为还是那么高深，哪怕不曾觉醒身为九重天太子的记忆，也已经很强了。但我已不是前世那个只能任他宰割的我，这一世我在修炼上从未懈怠，付出的努力是旁人的好几倍，再加上莫尘的指点，如今我早已今非昔比了。一时之间，我和苍渊打得有来有往。苍渊惊讶地看着我，没想到我竟然能和他打个平手，导致他看我的眼神都变了。上辈子他何曾给过我这种眼神？果然，要想不成为别人的玩物，就一定要让自己强大起来。我和苍渊连战数百回合，终是没能分出胜负，最后还是师尊出面将我们分开。流云宗禁止弟子私下寻衅滋事，你们都忘了吗？师尊是师姐的灵兽，非礼我在先。师尊疲惫地揉了揉额头，你们既然争执不休，那便好好看看到底是谁有错在先。说完，师尊双手结印，便画出一个回溯镜来。陆云长瞳孔一缩，只见回溯镜中，莫尘在踏入陆云长洞府后，陆云长便不由分说地贴了上去，还死死抱着莫尘不撒手。莫尘没办法，只好用蛮力将他甩开，然后陆云长便恶劣地将自己的衣服扯烂，开始嚷着莫尘非礼他。这不是真的！陆云长害怕地狡辩道，却没注意旁边苍渊发黑的脸色。回溯镜可是上古传下来的法宝，上通阴阳，下通黄泉，怎么可能有假？陆云长心如死灰，没想到事情会这么发展。最终，师尊极其失望地看了他一眼，命他去戒律堂思过。门中弟子们鄙夷地讨论道，还说是什么蓬莱州的小公主呢，竟然这么不知廉耻地勾引大师姐的灵兽。对啊，亏我先前还觉得她温柔善良，不成想竟然这么心如蛇蝎。陆云长不敢看苍渊的脸色，不是这样的，阿渊哥哥，你要听我解释。可回应他的是苍渊恼怒的背影。疼吗？莫尘心疼地看着我身上的伤，小心翼翼地给我擦药。不疼的，这场战斗可是让我受益匪浅。但莫尘却再次开口打断了我的思绪，为什么要为了我出手？为什么这么相信我？都说了你是我的伙伴吗？我知道你的为人，你不可能做出那种事来，当然要护着你。莫尘琥珀色的眸子看着我，那双眼睛中突然升起了一种我看不懂的情绪，温柔又缠绵，与上辈子苍渊看我的眼神截然相反。在这样的眼神下，我的心脏也剧烈地跳动起来。等等，所以你为什么会出现在陆云长的院子里？只见莫尘恼怒道，还不是他对我说，你今日去训练时受了伤，如今正在他的洞府中休养。我心里一急，也没想那么多就过去了呀。原来莫尘是因为担心我才上的当。我觉得好笑的同时，心中也涌过一丝暖流。你这么担心我，不会是喜欢我吧？莫尘全身一僵，连耳根子都染上了淡淡的红色。下一秒，我的腰间缠上一条狐狸尾巴。你对我这般好，我自然是心悦你的。说完这话，莫尘期待地看着我，如此美色让我的大脑直接宕机，稀里糊涂的就说了句我一心悦于你。只见莫尘的眼尾瞬间呈现出了妖艳的红色，他似乎是在极力忍耐着什么，连呼吸都急促了几分，紧接着面上露出难挨的神色。我两世为人，自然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，可我却慌张地推开他。你们狐狸都是说来就来的吗？莫尘有些委屈，我们狐族表达感情最为直接，没有你们人类那么多弯弯绕绕。既然认定了你，便怎么也克制不住对你的喜欢，但是那也不能，我想拒绝，然而已经晚了。巨大的狐尾缠住了我的退路。那一晚，我仿佛如坠云端，达到了灵肉合一的境界，终于跟莫尘缔结了契约。白天和他一起训练，晚上他陪着我修炼。我觉得再这样下去，自己都要散架了。可是看着莫尘那湿漉漉的眼睛，我又不忍心拒绝他。时间一晃，就来到了3年后，门派大比终于开始了。只要取得最终的胜利，那就可以继承整个流云宗。所有弟子以及他们的灵兽都跃跃欲试了起来。可唯独赵明威孤身一人。此刻的赵明威眼眶凹陷，皮肤苍白，没有一点精气神，而苍渊却
站在陆云长的身边，成了陆云长的灵兽。是的，赵明威终究是被迫和苍渊解气了。半年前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陆云长突然就中了毒，又好巧不巧的必须要赵明威心头血才能解毒。苍渊便毫不留情的取了赵明威的心头血，然后强行逼迫他解除了契约。赵明威先是失了灵根，又大伤元气，如今已经沦为一个普通的凡人。对此我没太在意，将心思全部放在门派大比上。我和墨尘结气后配合得更好。本来我的修为就高，如今更加无人是我的对手。直到对上陆云长和苍渊，我知道只要打败了他们，那我就是下一任的流云宗掌门了。师姐，请吧。陆云长冷冷说道。我和他几乎是同时出手，一回合过去，我不由心惊，陆云长的修为竟然进步得这样快。苍渊到底给他送了多少灵力？上次已经揭穿了陆云长的真面目，他竟然还是这么无怨无悔地为陆云长付出。但我也不差，无论是陆云长怎样进攻，我都能轻易地化解。他的修为全都是苍渊硬堆起来的，空有一身灵力，却极度缺乏实战经验。而我则不同，我日日与墨尘切磋，早已更胜以往。没过多久，陆云长的力量便被我耗去了大半，他的招式也慢慢弱了下来。我找准时机，一剑将他击倒在地。一旁的苍渊想要拦我，却被墨尘死死缠住。臭狐狸，滚开！苍渊只觉得对方难缠得很，明明灵力不强，但却总是能拦住他，身法更是诡异无比。你输了！我提剑在陆云长不可置信的目光中将他掀飞出去。陆云长重重地落在地上，吐出一口血来。门派大比最终获胜者我。这一刻，我欣喜地抱住了墨尘，3年来的努力没有白费。墨尘则温柔地摸了摸我的头，一双眼中盛满了爱意。你一直都是最棒的。而陆云长无法接受这个结果，嘶吼道：不可能，我怎么可能输？突然，陆云长瞪大了眼睛，惊讶地看向穿透自己心口的那把长剑。只见赵明威猖狂又得意地笑着，甚至眼泪都笑了出来。你也有今天，这个机会我可是等了好久，你就好好的消失吧。阿渊是我的了。谁也没想到赵明威竟在众目睽睽之下做出此等举动。只见苍渊发出一声绝望的哀鸣，狠狠击飞了赵明威。云长别怕，有我在。苍渊不停地向陆云长身体里输送灵力，但最终陆云长还是没了声息。苍渊红着眼睛痛苦地大吼一声，随后他的身上竟然出现了极其强横的能量波动。不好！我拉着墨尘拔腿就跑，因为眼前的场景我再熟悉不过。苍渊这是要觉醒了。顿时整个宗门被一片雷云覆盖，而苍渊则变成了一条黑色的巨龙。天空中雷声滚滚，又闪烁着刺目的金光。这是仙人在迎接他们的太子殿下。所有人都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惊呆了。赵明威激动地大喊：阿渊哥哥，你现在知道了吧？我才是唯一能留在你身边的人。他兴奋的脸色通红，已经在幻想着自己成为9重天太子妃了。毕竟在他看来，他的所作所为和上辈子一模一样。苍渊就是在历劫飞升之后突然醒悟，意识到我才是真爱。那么如今苍渊也该认识到他的好才是。然而苍渊却面色冰冷，双眼猩红。我要你为云长偿命！苍渊摆动着龙尾，狠狠击碎了赵明威的肉体。我看着他的惨状，不由叹了口气，哪里来的突然醒悟？不过是上辈子我绞尽脑汁，让陆云长暴露了真面目，不然自己在苍渊手中根本坚持不了多久。而这边的苍渊还在继续杀戮，要让所有人给陆云长陪葬。不过一个摆尾，流云宗就被他毁去了大半建筑。苍渊，你身为9重天太子，却这般草芥人命吗？我勉强稳住身体质问道。不过一只蝼蚁也配说话，真是自寻死路。话落，便吐出一口龙息朝我袭来，沿途的一众修士瞬间化为灰烬。苍渊发疯，怕是整个修真界都要为他陪葬。我瞳孔一缩，眼看龙息就要落到自己身上，这一世我已经够努力了，还遇到了视我如珍宝的爱人，却还是躲不过死亡的命运，我毫不甘心。我无奈地闭上双眼，准备迎接死亡降临，心中暗道：天道，你何其不公！可就在这时，一道紫色光芒直冲天际，9条硕大的虎尾瞬间挡在了我身前。我震惊地抬头看去，只见一只通体雪白的9尾狐出现在我眼前，清冷又威严的声音响彻天地：区区龙族也敢放肆！